快递。我们家的库房，厨房怎么了？你可以看。哦哟，确实有点，哦，全部哈转了都。哦哟，管子都倒翻完了，好大一个耗子咬得动，这不是耗子还能是啥？大黑耗子。我们今天必须把耗子给逮着。哟，认你现场了是不是？大黑耗子进来了。罪犯在作案之后经常会返回现场。那个看仓库的，你怕不是帮凶哦？鬼鬼祟祟在这里干什么？很有可能是虎子哥。虎子哥以前经常搁这儿抠门，而且猪头皮最近智商也提高了。除了白老师都有嫌疑，为什么除了白老师都有嫌疑？白老师只能无能乱尿，这些事情他搞不了。你这么相信你的儿子？算了，看监控吧。来吧，调查一下监控谁是罪魁祸首。你看当时。缝隙就这么开，这个门其实很重的，如果它真的能打开，我就打算去买个宝宝锁了。你把这里面猫能偷吃的东西，口袋啊什么的全部弄走，放监控，放点诱饵。哟，我踩点了。你看，富二哥把门打开，也太鸡贼了，富二哥。Game begin.冤枉福福哥，想不到你是唯一一个没有进去的猫猫。罪魁祸首，没有抓现成是吧？